咱五块厝遮吼，有一条河北路，有一条河南路，中遐公园哦，听讲下底是一条溪，叫做二号运河，你敢捌听过？即款代志吼，看到迄个字吼，咱就知影河北路、河南路都是一条河的北边和南边嘛。当然我来高雄45栋吼，来五块厝，也是已经勘过，已经勘好啊。毋过伫遐在地人咧开讲的中间吼，因拢还有印象，甚至有人住伫迄个河沟边，迄个感觉吼，因拢会讲出讲当初的时阵吼，迄个河沟是有够垃圾安尼啦。后来当然是整治的部分，就是将伊勘挂安尼。目前河南路、河北路即中央即个河沟算一条，建设算公园啦吼。馆顶嘛有树丛啦，嘛有迄个夜市啊，一个叫做林静夜市啊吼，伫即个三道路边遮。所以伫即个河沟讲起来，暗时换真侪人拢会伫遐咧行踏散步安尼。